京都每一年进入赏枫季的时候呢，就有非常多的观光客来这边旅游，尤其是京都的著名的寺庙赏枫景点。但是京都有靠海，这是很多人不知道的，而且也比较少人来。京都的北部呢，有非常多的海岸线，而这些海岸线呢，最有名的当然就是伊根州、伊根町哦。所以可能你不知道，京都也能离海这么近。近年来，日本关西推展出来最热门的推广地点就叫做海之京都。我们现在搭乘的就是丹后铁道，而丹后铁道就可以看得到美丽京都北边的海岸线，而且在车子上买咖啡也可以看得到美丽的小姐姐。所以我们现在就买一杯咖啡，坐在丹后铁道列车上，好好的来欣赏一下美丽的京都海之列车。旅游的玩法很多种啊，像我们这样3-5好友轻松旅游。当所有人聚焦在京都市中心的那些古刹时，我们来到了京都府北部的京都丹后铁道。这个铁道穿越山峦，然后呢串起了海岸，带着纯天然的京都本色，没有太多的观光客。无论何时搭上丹铁，就能看到另一面的京都，真的很特别。今天来介绍这个动作叫做指差确认。等一下你可以看到这个日本司机所做的动作，这是日本人发明的铁路仪式，它是规定列车司机及人员必须养成的习惯，手指着不同的物体，嘴巴喊出口令。我们都知道日本人很守时，指差确认不是为了守时，是确保眼到、手到、心到，是人工的防呆机制，也是确认的动作。列车启动前，指着月台前后确认安全无虑；列车驶离车站时候，指着仪表板喊出目前时速，指着时表板喊出时间等等。有些厉害的车长还能在车子上喊出人名来吗？不是啦，还能够喊出这个体感时速啊！这样子的程序就是设计用来减少错误的安全系统，看似喃喃自语，但效果相当显著啊！看大家要下车了，列车长还出来做到这么好的服务，而日本的客人也是很有礼貌的哦，所以有礼貌的列车长还要配合上有礼貌的客人。现在这种指差确认减少了日本85%的错误啊，避免了30%以上的事故。指差确认已经成为了日本各行业确保安全的重要方法。日本的铁路系统被誉为世界最顶尖，你知道吗？靠的就是指差确认。搭着我们的保姆车，我们现在准备去看晚上的枫叶。以前我们认为枫叶是早上看，对吧？其实后来枫叶非常流行在晚上看，现在越来越多人会在晚上看枫叶，所以以前晚上看枫叶不用排队，现在变成一票难求，因为晚上看枫叶呢，别有一番浪漫的气息。在京都的枫叶当中，蓝山红叶一直是最有名的。我们现在就搭乘了
嵯峨野小火车赏夜风。それでは皆様、列車の左側ご覧ください。この場所では色彩が変化する大きな走行機で対岸を照らしております。大変幻想的なライトアップがご覧いただけます。この場所ではライトに照らされて風や渓谷の水の流れもきれいにご覧いただけます。我很喜欢坐日本的电车，因为日本的电车除了干净之外，还有一个特色，就是很安静，也不会有手机铃声大响，或者是有人大声讲话的情况。哇，这一次有很多的第一次啊，包含了我第一次坐到蓝山小火车看晚上的枫叶，还有去伊根舟屋，让我了解到京都除了古迹之外，有很多的美丽海岸线。包含了这一次坐上保姆车，让我们轻松出游，想停哪就停哪，想去哪就去哪，想吃什么就吃什么。而我们昨天坐的小火车底下有一条河川，它就是宝金川。宝金川看的就是峡谷之美，还有顺江游船。所以你在搭乘宝金川游船的时候，你可以看得到它旁边还写了一个叫顺江而下，它利用的就是宝金川的水，将物资运抵至下游的京都、大阪。它指的就是一种叫水运的方式。很久以前的历史，在京都变成首都之前就已经开始使用了，现在用来观光。很特别的一趟旅程，宝金川的峡谷游船啊。那宝金川的大自然呢，一年四季感受都不一样啊。
那我们现在在秋季来，还可以看得到两旁边的枫叶啊。然后呢，沿路上有一些激流啊，还有一些像深潭啊，像镜子一样变化多端，而且沿河岸旁边都还可以看到很多的鸟类。其实这一条河流很久以前就开始被使用了，顺江而下，载运的木材到下游去。当然，慢慢的，现在我们都变成了观光船。那其实它观光船的历史呢，在1895年开始就有在观光客的游船了。现在当然你看不到货船跟木筏，现在看到的就是长达16公里的宝金川顺流游船，这个是世界非常有名的顺流游船哦。而且我告诉你，它的票还不是很好买，但是呢，它有独一无二的体验感哦。
宝金川这一条顺江游船真的是享誉世界哦，没有很多人知道。而它旁边还可以看得到以前运输遗留下来的痕迹，这也是游览宝金川非常珍贵的画面之一。现在在秋天就可以看得到梁旁边的红叶，而宝金川现在慢慢都变成观光了，已经没有在运输了。战争之后，世界大战之后，由于日本的卡车运行慢慢的发达，道路修建越来越完整，所以宝金川当然也就慢慢退下来，失去了运输的功能了。宝金川其实开凿不易啊，也是当时的富商特别把这一个充满很多巨大石头的宝金川开凿出来，创建出来。宝金川到现在已经有400多年的历史了，沿途就是看到这些山林峡谷，还有很多的枫叶，这当中还可以看得到JR 的嵯峨野小火车，还有昭和时期由德国建造的铁道，整路上看到的就是历史风景，漂亮的枫叶，哇，太棒了！宝金川流经了京都与西侧的龟冈市，所以河川的两岸呢都是这样漂亮的风景，四季宜人呢，不一定要秋天来，普通时候也可以来。长达16公里的宝金川，曾经是将木材运往京城的水中运输中枢纽，现在变成是一个可以接近大自然的乘船旅游，做一趟大约2个小时左右，真的很棒。我们在蓝山渡月桥下船之后，我们就来到了宝岩院啊。这宝岩院最著名的就是狮吼庭园啊，它这里借景的就是蓝山的回游式的山水庭园。这个要对庭园造景很有兴趣的人，他就会了解到什么叫借景了啊。那狮吼庭园呢，其实是佛说法的意涵啊，形容在这个庭院里面，你可以听到鸟叫的声音，可以听到风的声音，就能够领悟到佛法的精髓。所以啊，每一年狮子吼的庭园只有在春天跟秋天开放。我们现在来到的是非常有名，也可以赏夜景夜风的宝岩院。
我啊最喜欢吃人家的豆腐啊。这一趟来到蓝山嵯峨爷汤豆腐，就要来吃他家的豆腐。这家店其实我以前就来过，但是这家店很有名啊，也是那种从街头排到街尾的啊，要吃到不大容易啊。这里的汤叶豆腐啊，经营了30多个年头啊，有一定的知名度啊。哇，真的很棒啊！这一次啊，非常感谢啊，我们的司机啊来帮我们排队啊，让我们可以吃到非常有名而且也非常好吃的汤豆腐。豆腐呢，没有说很豪华，很简单，很清淡，就好吃了啊。嵯峨豆腐，这里还有冰淇淋呢。然后走进来这里面呢，也可以看得到漂亮的鲤鱼做的这种日式庭园造景，我觉得真的很棒。而它的冰淇淋也是豆腐做的，而且啊，有时候吃东西价格不一定是重点之一哦，有时候是看跟谁吃，到哪里吃，吃的氛围是什么。这一次来吃豆腐，感觉很棒哦，而且这个吃豆腐还是合法的啊。我们今天一起来吃人家的豆腐。后来有时候我都拉他们。你要知道是你在给他们创造存在的价值。说的也是。要不然没有人要做，他们就黄不了。杜月桥。对。我说要开到杜月桥。这个要买冰淇淋。那个要买咖啡啊。要买咖啡。咖啡啊。咖啡要排这么长哦。有没有觉得很棒啊？这样子的小旅行是不是很棒啊？跟着男朋友女朋友出来玩会不会很棒啊？跟着好姐妹们好兄弟们出来玩，其实啊那种感受很不一样的啊。家人般的旅游或者是朋友般的旅游，2个3个4个5个6个都好玩啊。有时候你有没有发现呢？人很多出来玩啊，大家生活习惯不同，作息习惯不同啊，甚至年纪上的差异，有时候一大早起来，有的人要睡到中午才起来，玩的时间会错开来啊。所以旅游很讲究很多的面向啊。那我们从前面玩到了这一个地方，叫做是长吉光寺，它在京都嵯峨爷小仓山半山腰上面啊。这里面有2000多株的枫叶，那枫树层层堆叠，树啊，因为枫树的品种不太一样啊，然后红的时间也不一样啊，它就会黄色、橙色、红色、绿色啊，这种渐层之美啊，尤其是有屌席啊，那看到的更是美丽啊。大自然的产物总是有时候是很难去拿捏它的哦。今天没看到，明天再来；明天没看到，后天再来；这一次没看到，下次再来。我们现在就走进来江户时代就开始有建设起来的长吉光寺这个地方，它也是非常有名的赏枫景点哦。
一群人去旅行也好，一个人去旅行也好，其实我觉得最重要的是找到适合自己旅行的伴侣，还有呢，适合自己旅行的模式，自己开心就好。很多时候，很多人会说，旅游团好玩吗？还是自助旅游好玩呢？还是奢华的旅游好玩呢？还是包团的旅游好玩呢？我觉得最主要的是跟谁出去玩，看对方是什么人，你的目的是什么，重点是开心就好。只要你开心，看什么都开心了。旅行跟人生很像哈，那有时候这个人生要找到一个很好的伴侣啊，所以旅游也有好伴侣哦，对不对？找到好伴侣，他会是一辈子的好朋友啊。很多人找不到好伴侣啊，甚至找不到好的旅伴跟你一起出去玩，所以啊，我的功用就来啦。谢谢，很多人喜欢呢找我出去玩，有的人也害怕很多人一起去旅游，不知道要去哪里，或者是人生当中有很多事情耽搁。但是我觉得再忙都要出去玩，因为玩会变快乐，让快乐变成一种习惯。那变成一种习惯之后，人就会很年轻啊。尤其是能够找到你自己喜欢的旅游伴侣或旅游的公司、旅游的人不多，所以 follow 你自己的心，去找你自己想要的旅游方式，就是最好的旅游。这就是我常告诉人家的，一个成功又有趣的旅游，最关键的元素是你自己的心啊。如果你的心对了，你遇到对的人，到哪里去都好玩。因为本来旅行就很快乐啦，不要一直设限自己太多，要去哪里要去哪里啊，谁怎么样，想太多反而会耽误了你的旅游。真的，如果你能够做到想走就走，想去就去，想玩就玩，那你的人生一定非常的快乐。所以不要犹豫太多，走吧，我们这一趟的姐妹旅游留下了这么美丽的影片啊，几年后再去看它，心里面都会觉得很快乐啊！哇，想起当时的情况，因为有时候旅游很多的事情我们会忘记，但是影片记录了我们美好的回忆，而人的美好回忆越多，其实心情就越快乐，越开心。我也希望这样子3-5好友的另外一种旅游方式，也可以让大家了解到，其实像这样姐妹的旅游也非常的快乐哦。